我们看到了一般的所谓的传统的休旅车型之外，我们当然要帮观众朋友比较一下跑旅。很多人喜欢这个外表非常帅气的跑旅，真的跟传统的休旅之间有什么差异性？其实德哥刚刚帮大家介绍的30i豪华运动版，它比较是豪华啦、高级舒适这些取向。如果这个爸爸他有点热血啦、运动的因子哦，当然换上了G02 的 X4， 它的造型是比较运动化的。对，那当然在里面的 M40i 这个等级，其实是我自己个人最喜欢的一个动力规格。嗯，非常适切。对，我们知道 M Performance 呢，其实是 BMW 它的造车的部门啦，跟 M 的部门一起去开发调校，所以它其实比 M Sport 呢，在更多了很多，例如底盘、例如动力啦、刹车制动这些系统去做进行强化。当然，它又比相较于真正的 M Power， 它的入手门槛来的亲民一点点，也可能也舒适度的表现上，在小孩稍微比较更适合一点点，就是比较适中的一个选择嘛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可以这样讲，就是它是万车之上，一车之下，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定位哦。那其实来到这一代的 X4 呢，你会发现它的轮廓虽然跟 X3 是差不多相似的，可是相比上一代，它放大了，变宽变长。那其实，在我们看到车子的上半部是它最大的不同嘛，其他的车高比 X3 还要来得更低，所以其实不只是逼住以后作为一点调整了，它整体的设计的氛围已经算是比较算是一个独立的车型来做操作。所以为什么它叫跑旅嘛，对不对？没错。那在 M Performance 的部分呢，就有很多的不同了。相比它 M Sport Plus 啊，它多了很多这个版本这个等级才有的东西，例如我们看到这个 Cerium Gray 镀饰，叫做试灰色。它比一般的灰呢，再多一点点这种香槟金，对，对不对？冠颖是不是就很喜欢这种颜色？对，因为我觉得它是有点低调，那可是有一点奢华感在里面。你就会觉得，哎，近看之后发现是不一样的，而且质感真的很好。没错，那它也跟那个 BMW 的 X3 一样，它有那个主动的进气调节嘛？没错，在水箱护罩以及它整个车头部分呢，其实都有一点点的差异，但是刚刚冠颖讲的进气调节是同样是有的，也有，只是造型上不太相同哦。那下方的气坝呢，其实它也是同样用这样的颜色材质的处理。那我觉得还有一个地方很值得赞扬它，其实它全车的外观呢、你找不到任何一处是防刮材质雾面的这种塑料，全部都是烤漆，在40i的部分。那头灯的部分呢，它是进阶的高阶的 LED， 所以它包含水平的调整啦、转向的辅助、远近光的切换，全部都在上面是标准的配备。就是标准配备啊。对，有一些品牌可能还要再做选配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其实给的诚意是够。那当然最有诚意的地方，我觉得是它的心脏。我们来帮大家看一下，其实它的动力输出哦，你去相比过往的一些车型，它真的是已经在这个价位带非常的不简单。没错，因为刚才我们看到 BMW X3 是搭载2.04缸的引擎嘛。对。可是 X4 的话，哇，换上一个比较大的心脏了。其实我们看到这样的一个排列，第一上面有 M Performance， 第二看到有这个类卡缝，有六个材质，它是直列六缸的一个本体哦。那其实这个 B58 的引擎呢，一推出就拿到了年度引擎的大赏，所以它的不论是的节能性、动力的表现、引擎舒适的顺畅性都是更好的。那在新年式的 X4 M40i 上面，它从原本的360匹。多了24匹，来到387匹，提升了一些，提升那扭力来到51公斤米哦，所以你看这个数据哦，其实我们在现行款的 G20 的 M3 还没有出嘛，现行款的 M3 其实它只有450匹，那0到100呢，大概4秒多左右，这一台也是4秒5，所以它的表现真的已经快要达到以往的 M Power 的一个水准。对，那当然直列的引擎呢，在 BMW 上面是一个传统的美学，一直以来沿用这样的东西，包含呢它的引擎的平衡性，气缸在运作之间哦，比较顺畅性啦，以及它的点火的次序16缸、35、24这样子，可以去消弭掉很多的去它的抖动，以及它的延展性会表现得更好。对，所以在 BMW 上面呢，这样的一具本体是最适合这样的车，而且它因为重心比较长一点点，搭配上后面的变速箱，这台车它的配重也来到前后50比50。其实最直接的感觉就是，当你在这个怠速熄火的时候，重新再发动的时候，六缸真的它的抖动感，你是几乎微乎其微感觉不到的。对，坐在车上的这个舒适性，只有驾驶者坐在里面最有感觉。对，这个其实就有其中的差异哦。那当然看到两侧的这个结构感呢，也都是来进行车头强化。好，
冠宇，我们接着往后来看一下。对，其实它是比较不同的地方，就是在侧边的一个造型。我们刚刚看到的试灰色，其实后照镜盖上面也有。哇，这配很酷哎！其实这个颜色跟红色搭吗？对。其实包含它，你看哦，旁边的侧边的这个 logo M， 以及它的侧塞、这个侧边的进气孔，全部都是换上这样的材质。那下方我们有看到非常显眼20寸的 M Power 的轮圈，那当然这个轮圈漂亮，双乐是非常非常的显眼哦。其实它在这样的规格上面已经是标准配备，那当然它的不论是路感的回馈啦，以及造型上，我觉得都已经是最刚好的一个尺码。那再往后走呢，其实它的整体的线条造型，当然就是这台车一个重点了。我们刚刚讲到它的上半部的改变呢，其实不是只有 A 柱以后，整体 A 柱、B 柱、C 柱一直到车尾都是全新的一个设计，尤其是新世代在后方啊多了这个算是左右对称的一个尾翼。上一代其实没有这个东西，我就觉得视觉上看起来它的精致度更多了一些，更加有跑车化的元素在里面啦。好，其实车内也有一些跑车元素，怪于我们先来驾驶座的地方看看，我们来看一下。好。首先打开车门，第一个东西在下面，座椅很运动化，还有这个座椅跟门槛其实都是 M 的哦。那我们看到门槛上面其实有一个 M40i 的字样。对。那冠仪现在身上坐的这个椅子哦，它是新年式，同样也是 Vernesca 真皮的座椅，而且呢，它的整体的造型、里面的配置、功能性都是 M 的，都跟刚刚的跑车化座椅对豪华运动版是不一样的哦。对对。那当然，它的调整幅度比较多一点点，包含侧边蝴蝶翼、腰的一个夹紧，这里全部都是可以做调整。你知道 B M W 的方向盘啊，握起来就是厚实，特别厚，对，而且它有一点点凹凸的那个手感，对不对？对。其实我觉得在比较激烈一点点操驾的时候是特别适用、你看它包括连你刚刚讲的是个凹凸的地方，我们如果把这个双手的这个大拇指的地方扣在这里，当你激烈操驾的时候，其实它就不会滑手。对，好，稳定性比较好。然后加上换挡拨片在这个地方，很大，就看起来就比较帅啊。那当然，它内装的配备呢也是有全数位的虚拟座舱，12.3寸的前面的数位仪表，10.25寸的中控屏幕，这些基本上都是标准的一个配备。最后我们看到像是安全带的部分，在安全带这个也是新增的一个配备，有没有看到 M 的三原色？是的，直接印在上面了。对，这样一系上去就整个就充满了热血的感觉。没错，这个视觉的感受就不一样。对，好，冠宇，我们再来看一下，因为其实很多人说这种斜背车的造型啊，没错，它的后面是不是可能我们刚刚也有讨论到嘛？小孩长很快，会不会一下就不够用？来，怪宇，来，我们来帮大家体验一下。刚才我坐过 X3 了嘛，哈 ，X3 的地方呢，其实我会觉得它的空间感，就是头部的空间非常棒。可是现在呢，我坐进 X4， 没有我想象中的，就是因为它的斜背的造型，我觉得视野可能有一点点差异，对不对？但是空间感觉上，我看起来还好。没错，视野就在这个地方的差异。对对对 对, 對。可是，在头部的空间上面，我还有超过一个拳头。对。然后膝部的空间其实有稍微小一点点，小一点点，因为它这个是跑车化的座椅，对，比较厚实。对，所以呢，刚才呢，其实坐在 X3 的时候，后座大概有超过两个拳头以上。是，但是现在在这边差不多两个拳头。但其实我现在看你坐也是蛮充裕的了。对，只是视线上面这个地方，可是我觉得还好，还好，因为如果你帅跟就是里面的这个空间的实用性上面来讲，其实它也兼具了。如果说小朋友坐在后座的话，其实根本没有这个所谓的视野的问题，不太影响。对对对，其实它包含像是椅背的这个调整啊，也在这个地方，通通都是有的。所以功能性上呢，其实只是造型有点调整。对啊，椅背可以调整。我好怂，我竟然不知道。哎，真的可以调整。机能性是很够的嘛？嗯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怪宇，我们再来最后。看一下，帮大家看一下车尾，因为呢，除了后座，对，车尾我个人觉得是当然无可避免影响最大的地方，因为为了帅嘛，为了它的造型，所以它后面下潜速度比较快。可是相比上一代的 X4，我会觉得它的造型跟 X3 其实做了很大很大的一个区隔化，包含它这种细扁的这种 LED 的尾灯，全 LED 哦，下方的气坝啦，还有我们看到其实它连最后方的这些下巴哦，也全部都是刚刚讲的烤漆。没有防刮的材质，对，整个那个豪华跟那个运动感其实都提升了很多。没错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后箱哦。我们先打开这种斜背的设计啊，它会不会在整个后行李箱被吃掉了很多呢？现在是一个标准的一个配置嘛，它的容积
其实有525。说真的啦，相比 X3， 我觉得在可以接受的一个范围，就少了25公升。其实它的宽度啦、深度，大致差不多，主要差在上半部。对，那当然就看你平常载物的时候会不会用到这么样的锆。当然它也有424乙背的一个倾倒，倾倒完也有1430公升。但是冠宇，我今天特别想实验一个东西，我们要实际丈量给观众朋友看。对，刚刚德哥用两个大的行李箱，对，我自己呢是。跟我自己使用车子后箱比较相关，就是我常常会打球，那球具呢能不能放，能不能放就很关键了。好，今天志兴很用心帮我们带了他平常打的这个高尔夫球的球具来。那其实放进去以这种斜背的这种跑旅车的话，看一下直放其实应该没有什么车办得到了，但是斜放的话你看非常的刚好，而且甚至头尾都有留一点点空间哦。那里面是有球杆的哦，所以它没有，其实没有挤压到它的空间的表现。那这样放其实就很充裕，中间还可以放一些其他的东西。对，如果你平常比如说什么打球要换鞋啦、一些衣服啦等等，这样放其实很方便哦。那当然，我们讲房车的时候，常常是左右要塞在两个轮拱里面，没错。休旅车在这个地方，它的优势就体现出来了。对，而且斜背的造型也不会影响到在这部分的实用性。